好，那接下来呢，这首歌也是一样是宝哥的一首歌曲。那这首歌是在1994年八月卡拉 OK 台北我的这张专辑里面的一首我自己非常非常喜欢的歌。我想这个歌词里面的词写了所有大家对宝哥的心声。我想这首歌你们如果也会唱的话跟着我一起唱，这首歌叫后知后觉。谢谢。你披星戴月，你不辞冰雪，你穿过山野，来到我的心田。你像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，直到从你心间，我才后知后觉。你给我安慰，我不知退费，近在眼前，近在眼前，哦，
1997年11月12日晚上11:48，雨声停止了心跳，他不告而别。可是小宝，你的音乐永远不会离开我们，你的歌声永远在我们的心中，你的笑声永远在我们的耳边。现在我们听到的是小宝的吉他声，不自觉他已经离开我们一年了。今天我们在这唱你的歌想念你，听你的歌来怀念你，你的摇滚精神，你的人文思想将永远永远留在人间。小宝，我们真的不想失去你，我真的舍不得你。多少的夜晚，你让多少的朋友睡不着。小宝，你真的走了，这一年在那里还有没有玩音乐？千缠万挂，总要悠悠岁月还我本来容颜，总在灵魂深处藏了一些心。